细心的将顾客的菜打包，手脚一点都不马虎。这是从宜兰大同乡南山村特地运送下来的大白菜以及高丽菜，四颗大白菜才50元，鲜甜又便宜。差不多弄这样的，罗东也这样啊，很便宜。因为中部哈，那我种太多太多了。 仔细一问才知道，因为目前许多行口都不再收购高丽菜以及大白菜，不然就是用非常低廉的价格买入。因此，菜农才特地将40篮蔬菜运下山，托市区有人贩卖。因为它可能是量太多，还是价钱又低，所以他们有他们固定的行口出嘛，好像是行口不收了，或者价钱太低，所以说。 卖也好了，有一点他们的血汗钱，很辛苦啊，他们带着不让这些菜以及辛苦白白浪费的心情摆摊，希望在农历年将菜顺利销售出去。不过目前还存有20几篮的菜，希望更多人能够一起协助，让部落族人的努力不要被浪费了。记者 Star Q 宜兰罗东采访报道。